号被点燃，里头白花花的发财金从天而降。一转眼，民众已经全部往中间集中，全蹲在地上拼命捡。这是位在高雄旗山的财神庙，每年大年初四迎财神都会举办发财大炮活动，让大炮在空中爆炸，随即喷洒出现金、金元宝和金蛋，让大家全部挤成一团，却乐得开心。一阵混乱之后，不少人抢到现金，凭运气、凭眼力，来看看成绩如何。捡到五张，对啊，是因为你比较高吗？有没有什么秘诀？没有，不错，看运气。对啊，拼命的抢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下次还会来啦。会。对，好胜啊，好胜啊，没啦，好胜啊，好啊。好玩，好玩。好胜啊，好胜，好胜。好玩就好。他去年抢了多少？去年没有来，第一次来。第一次来啊，500块算厉害了。开心，开心，开心。麻烦了啦，麻烦了。那以前有没有来过？有来过。啊，以前有抢到吗？没有。今年第一次抢到。对，今年第一次抢到。掉下来那个一圈是怎么飘过来的？都飘啊，就接到了。庙方特地举办发财大炮，就是要让大家用双手举高去迎接财神。有不少人是年年来，民众回响热烈，战况也是相当激烈。还有人把百元钞都抢破了，有抢到一两百，也有人幸运抢到千元，带着金蛋象征补财库。大年初四也到庙里走一走，祈求一年好运。